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手机投屏工具，不需要在手机端安装任何 APP， 也不需要 root 权限，在电脑端也不需要安装客户端，只需要运行一个绿色小程序就可以了。真正的做到绿色环保无污染，双向可控，可通过鼠标键盘来控制你的手机。如果你喜欢，也可以用来玩吃鸡游戏。废话少说，开始演示。数据线连接电脑与手机，然后我们把手机的 USB 调试打开。不同的手机方法大同小异，这里以我的华为手机来举例。基本录这是系统关于手机，里面有一个版本号，我们双击版本号就可以打开开发者模式，进入开发者模式，打开 USB 调试就可以了。电脑端我们打开 bing.com 搜索 scrcpy， 打开搜索的第一个网站，来到 GitHub， 点击 Release， 然后我们往下滑，找到下面的程序所在位置，如果是32位就点32位，如果是64位就下载64位软件，点击下载。程序是26GB， 所以很快下载完毕。然后我们解压缩，点击 Secret Couple， 经过2到3秒钟就会弹出手机桌面。通过手机键盘来控制桌面，我们能够发现还是比较流畅的。打开抖音或者虎山小程序都是比较流畅的。现在我们拿手机桌面和电脑投屏桌面做一个比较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手指点击的时候，基本上是和屏幕投屏是一致的。上下滑动或者是回到桌面，我们现在打开程序，打开一个小程序，大家可以看到我手中的滑动和桌面的变化基本上是一致的，基本上你感觉不到很大的延迟。如果觉得我的分享对你有用，请点赞关注小玩工具，后面干货继续。